嘛，因为咱台湾头一辈教会就是 A D 的疫苗，国内专家是建议讲本身有这肺结病史的人先卖住。啊，卫福部长但是总是强调，后面是已经来澄清驳回，讲即马无一条证据来证明讲这肺结是疫苗所造成的，是好也讲爱住嘛是爱住。但美罗辉甲病毒顶讲，宣布暂停和民众注新冠无丁 A 剂疫苗，因为有部分的民众注疫苗了后出现严重硬化的情形。台湾专家表示，血栓是会脱掉的，注疫苗了后是真有可能造成硬化功能无正常，按个发生率只有万分之一，是不是有关联，也阁爱进一步来调查清楚。腺病毒到身体里面去，会跟血液凝集因素会凝集，会连在一起。因为这个病毒本身是靠血液凝集这些蛋白去保护它的，所以它会多多少少跟血液凝固系统有一点关系的。邓立平建议，本身有血栓病史的人，可能暂时都卖住。卫福部长陈时中早起伫立法院受访时强调，澳门已经紧急发出声明澄清，目前无现象显示是疫苗所造成，呼吁也是要继续注疫苗。欧盟他们也有正式的表示，到目前没有直接的证据来显示这个情况，所以还是呼吁要持续施打疫苗。另外，第一批到台湾11.7万剂 A 剂疫苗，即马咧做检验。目前七项检验已经有六项是合格，只差无菌试验依然咧进行当中。陈时中表示，根据食药署的报告上新的进度，无菌试验差不多是伫个17天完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